弥陀领我上宝船，述黄浩民，执笔刘兆颖。自我2005年患中风症至今已近5年的时间。这5年中，由于学佛念佛，我的人生发生了奇迹般的变化，更让我惊叹于佛陀的伟大及佛法的不可思议。我叫黄浩民，女，1946年出生，广东人，现住广州荔湾区，膝下儿女双全，家庭和睦，渐入暮年，含饴弄孙，虽有几分操劳，日子过得却也其乐融融。可世事无常，天有不测风云。2005年9月16日清晨，起床后，我便感到浑身疲累，右脸麻木。儿子把我送到广东省中医院，很快我便不省人事，整整昏迷了3天。当我再次醒来时，嘴脸歪斜，右半边身体毫无知觉，大脑一时恍惚，思维混乱，讲话含糊不清。医生说我患了重度中风，生活完全不能自理，时时需要儿女的照料。这突如其来的打击令我几近崩溃，情绪极其抑郁消沉。一次，我坐在坐便器上，女儿刚刚离开，我便轰然倒地，不省人事，摔断了几根肋骨。这样的日子令我身心饱受折磨。想想昨日还和宝贝孙儿共享天伦，今天却俨然变成了一个大小便都不能自理的活死人。我全然没有了生活的信心，死的念头占据了我的脑海。我下定决心了断自己的生命。正当这时，老伴儿端来一盆温水，拧干了手巾，细细地给我擦脸擦耳朵。自我患病以来，几十年相濡以沫的老伴儿就是这样默默无闻地照顾我，没有一句怨言，还常常不失时机地安慰鼓励我。人常说少时夫妻老来伴儿，看着老伴儿鬓间抖天的白发，我的眼眶湿润了。早年家境贫寒，为了拉扯几个儿女长大成人，老伴儿遭了多少罪呀！我怎么能让他再承受打击呢？不经意间，我脑海中忽然冒出了一个念头。当年在寺院里参观，老师傅不是说念经拜忏可以治愈很多顽症吗？于是我让老伴儿帮我找出出家师父送我的佛书，打开来细细地看，蓦然间，仿佛一缕阳光照入了我的心田。我像一棵几近枯萎的禾苗，看到了希望与阳光，冰冷的心渐渐融化温暖。我发愿精进读经礼佛，我选择了《佛说阿弥陀经》，
由于症状严重，我的舌头根本不听指挥，我只好慢慢地一个字一个字地读，每发出一个音都很艰难。况且身体虚弱，坐一会儿便疲惫不堪，支撑不住。大滴的汗水不断沁出，我暗暗告诫自己，阿弥陀佛给了我最后一根救命稻草，我要牢牢抓住，就是累死，我也要死在阿弥陀佛面前。念一遍经，寻常人只需1刻钟，而我要用1个小时。就这样，我坚持每天读2到3遍阿弥陀经。谈到拜忏，对于我这样一个半身近乎瘫痪的人，艰辛程度更是不言而喻。我吃力地匍匐在拜垫上，无法伸开毫无知觉的右手，只好左手伸过去，一点点地帮助右手摊开手掌，而后再摊开左手掌，合拢。每一个手部动作细节都需要左手帮右手协助完成，每磕1个头都是对我意志的巨大考验。在入热难耐的岭南夏季，每拜忏，汗水都会浸透衣衫，粘在身上，汗水顺着裤脚滴落在地上。我不由得想起寺院老师傅的一句话，真修行人要以苦为师，以戒为师。真的好苦啊！拜到最后，我不知道是汗水还是泪水混合在一起往下淌。苦心人天不负。这样的日子过了大约半年，我忽然感觉舌头不再那么僵硬了，读起经来仿佛顺了许多。我不仅暗暗欣喜，知道是阿弥陀佛他老人家在时刻关照着我，让我进步。我的信心更强了。我给自己布置了任务，每天除了拜忏诵经，至少要念5000遍佛号。由于我的动作较慢，拜忏诵经都需要较长的时间，念佛号大都会到很晚，有时家人已经睡了。做了1天功课的我，倦意也渐渐升起。可我不肯睡，我是佛弟子，要做阿弥陀佛的好学生，怎能在佛陀面前打妄语呢？就这样，我一字一句徐徐地念，清清楚楚地用耳朵聆听。有一刻，我觉得自己就是一粒微尘，是一枚种子，宁静地躺翔在阿弥陀佛的心海里。今天，我的病已近乎痊愈，完全焕发了神采，宛若重生。5年，在人生的长河里，只是一个片段。然而，这突袭而来的苦难
引发的生命变迁却是深远而绵长的。有时我们真的应当感谢苦难，感谢逆境，恰恰是它把我们从沉睡中唤醒，成就了我们的人生。佛家重视因果，反观我的人生，不经意间，我会发现先前所造诸业，在之后生命历程的点点滴滴中，都显现出因果的道理。年轻时，为了给孩子补养身体，我曾多次宰杀鸽子、泥鳅等物命。更不堪回首的是，当年在农村，经常会在田埂间捕捉青蛙，不计其数，回到家里活活宰杀。有时蛙的身体被剁成两半，肢体已经瘫软，心脏仍在噗噗跳动。现在想来，真是触目惊心。这些小动物和我们人类一样能感受苦痛，它们弱小的血肉之躯怎能承受那样的痛楚煎熬啊？人在愚痴蒙昧中所造的滔天罪业，无一能逃脱啊！我深感自己的业障深重，有时念佛，我会不由得想起那些我曾残忍宰杀的青蛙及小生灵们，他们惊恐无助、垂死挣扎的场景，深深刺痛了我的心。苦海轮回中，六道众生又有怎样的不同呢？他们无异于我的父母、儿女、亲朋，他们也有家庭、孩子，面临亲人的死亡，一样会肝肠寸断。想到这里，我常禁不住嚎啕大哭。自此，我常常买物放生，并为小动物们做三皈依，期盼他们来世为人，直遇佛法，永远离苦得乐。我的身体一天比一天好，曾经需要儿女时刻陪护的我，现在经常和大家一起做善事，常去老人院探望那些孤寡老人，有时也会善巧方便地给有缘分的老人家讲佛法。我力图依教奉行，自度度人，自觉觉他。目前由于环境及饮食等因素，中风病患病率越来越高，许多人都认为患了中风等于对生命宣告了死刑。我衷心希望有更多不幸患此病的朋友以及其他正疾患者能够信佛学佛。我以自己亲身经历告诉大家，学佛一定能够从根本出发，解决您的健康问题，开启真实有意义的人生。佛事门中有求必应，此言真实不虚。当您身心疲惫地辗转于各大医院，仍旧无果时，请您尝试亲近佛法。终有一天，您会听到自己的心之泉叮叮咚咚
自由小唱流淌的声音，那是您自信的声音。潺潺的清泉水，定能涤荡掉您的病苦。佛在世时，我沉沦；佛灭度后，我出生。忏悔此生多业障，不见如来金色身。我深深地俯下身躯，长跪在佛像前，一任泪水滂沱。选自净度2010年第5期。愿生西方净土中，九扁莲花为父母，花开见佛悟无生，不退菩萨为伴侣。南无阿弥陀佛。